趁领姐妹来，给她加点猛料。这家伙够狠的呀，放了这么多芥末，这次又想套路我啊！林姐吃饭了，胖跟我来这套，等着瞧看我怎么收拾你。今天煮面条。今天就是我翻身之夜，待会儿就让你哭。哎，林姐，别光顾着喝玉米羹啊，吃面了。吃。应该看见了，快换我这碗。啥情况？怎么还吃上了？哦，你吃面条啊？吃。吃啊，干嘛不吃？不是等下冷掉了呀？好。干嘛呀？把面全坨掉了。这玉米羹太好喝了，主要是。马上吃。你吃啊，干嘛不吃啊？吃。赶紧的呀！有人。